哇塞，好大的一条马口，像这种抓回家养起来应该不错。上货，在这条河发现了很多小黑鱼，刚好我们家附近的河里没有。今天过来进点货，刚下来就发现好多鲫鱼，这谁忍得了？来，上货，好可爱的大板鲫，小黑鱼出现了，今天就是为了你们而来的。像这种时候千万不能着急，等机会。来，上货，你们猜一猜，这黄色的是什么东西？来，上货，黄金小鲶鱼，又是一条小黑鱼，多抓一点，放到我们附近的河里，明年就能吃上酸菜鱼了。上货，谁把大板鲫种在水草上面了？没人要，我可要抓走了。进来吧你！上货，这边又发现一条。上货，要不到，晚上还抓不到吗？这条河小黑鱼是真的多。来，上货，这夹子简直是野采的好工具。来，上货，一条大马口，发色还挺好看的。一条大板鲫，还挺聪明的。像这种情况，只能用手抓了。上货，又是一条黑鱼，这条要大一点，千万不能着急。进来吧你！上货，像这种一年不得长个3、4斤。青苔下面好像藏了条大鲶鱼，果然在这。进来吧你！上货，这一条得有1斤多。一只麻辣小龙虾，这么清的水怎么会有它？上货，来给生活比个耶！一条鲫鱼，像这种情况得预判它的走位。来，又是一条目标鱼，进来吧你！上货，